我觉得我们比他人的最后喝酒比较得请李署长来跟我们回应一下。但我提醒一下，就是说，当然很多人提的问题可能署长刚刚以一个健保署的政务官的那种角色来讲，很多地方可能是需要 defense， 但是时间上可能请署长也先稍微控制一下。我们还有第二段对谈的时间，可以深入一点。好，谢谢主持人那我想我们在座很多同学，还有我健保署的同事还有我们这个直播里面的一些观众，大家好那首先我当然很谢谢在座的老师还有我们的同才给我们的一些指导那说实在的，杨署长不知道还记得吗？我那时候就任之前的时候，一共我记得署长结果卫生两回对我们怎样观点报我了要不那时候我哥就跟我说，博士你赶快去看杨署长在批评你不过我是觉得说实在的，这4个多月来的话，就像是我们在怀胎10月生小孩那我想就是我自己是一个外科医师的背景说实在我不会逃避问题。那我也非常谢谢我们健保署的同仁大家在这样一个时间能够进入这样的一个方向我想这个说实在的也不容易说实在我们事实上也不怕问题。当然就是说，刚刚你提到我这个政务官我这样做了这样4个多月来。我的部长就已经换了一个了所以我自己也很小心不过还好，我自己是真的是平常心。我觉得很多事情的话，没有开始就没有改变的机会了。那今天我想在座的人都知道，就是台湾的医疗其实也不是谁的责任，是整个我们台湾的整个系统，我们自己一直都把问题越积越厉害。那我自己当医生当了37年半在50年的时候，我从成大医学院退休来接这个工作。其实我自己就有一个相当的使命感，因为我是这个问题。我在成大医学中心里面当教授，那我自己是曾经借调到台南医院当院长所以我是觉得这个东西我是直接可以感受不过各位观众可能也是放心因为我觉得给我们机会我们一定一步一步来的那当然就是刚刚提到的就是整个一个制度的话，我想在台湾来讲有一点的时候，人家跟我说一句话：健保不倒，台湾不会好了我从这像我借代期我这北波数输定那真的让我健保倒。那这下我还得了？我不是吃饱没事来就做这个事情。所以各位知道说，其实我们的一些整个一个制度，其实太多病人，你看在医学中心里面，在急诊要待床根本就没有床每个都要关缩啦。你要住院，你只要没有关缩，根本就没有机会。刚刚杨署长告诉我说，他从来不去医学中心看病的，这是优质的病人不过真的是在台湾来讲，你想要看病，真的没有办法一定要面对这个问题那我是觉得说，其实更重要就是说，我们台湾医界的同才的话呢。我一来的时候，我就跟我们同事说：“打开了公健保人家满意度，民众满意度80%多嘛，那医界满意度怎么样？可是我们台湾是6成8的医务人员医师人员对我们的健保是不满意的对这个整个就医的这个职业环境都非常非常不满意那我是觉得说，其实我们这个工作，健保署的工作，就要怎么样让台湾2300万人民的健康得到最好照顾，同时我们也是让所有的医疗人员能够有一个很快乐的工作环境虽然我是医师。可是我的想法，我是一个不分科的医师而且也不是说只有医师，我是觉得不管是药师、护理师，每一个人的背景的话，我事实上都很尊重，而且我是希望提供给他们最好的一个那个工作的环境只要医疗人员不快乐的话，外公每天对我们的那个所有的病人都不会很快乐那所以说防卫性医疗就出来了。那你说其实现在在立法院就在讨论医疗法的问题。其实医疗纠纷是一个台湾很现实的问题。我们那个理事长，我们的立法委员前一阵在上个礼拜在那个立法院也是在 defense 这个医疗法的一些改变所以我是觉得这都是很现实的问题那当然，刚刚大家都提到说，我们今天提的虽然是转诊，其实我们不是笨我们不会说什么。其实健保的整个财务绝对不会是为了那个步入单的部分来改变它的那个。所以说你们在看的时候呢，我们是有转诊的时候，我们是减的。是少40块，这个大家要注意到，这个杨署长就是至少我们不是为了钱，可是你们有转诊的时候呢，我们是加60块。当然有一些人会告诉我说你保障一高给20块不好啦，你给1000块这分级医疗到这里起来了。可是我就说给1000块，明仔载保证到署长跟我拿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个都是不是说我们不懂这个刚那个刘老师提到的，这个人性这是我们台湾最现实的一个问题说实在，我4个多月来。我真的看透了很多人性，不管说你们可以说养中心的医生看诊所医生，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打算可是我当时就说，那个小杨总统要选的时候，他说谦卑再谦卑。我们健保署的同仁都知道，那时候您也去的时候，其实我在那边的时候，我的态度就是沟通再沟通因为我知道没有一件事情我说了就算了。
可是问题就是可以沟通的时候，大家就一定会朝向那个目标，一定可以越做越好嘛。所以像转诊的部分，各位也知道，其实我们知道，本来就是这个双向的转诊是很重要。所以你看到我们的那个题目，推动分级医疗，然后我们就落实双向转诊。因为我知道说，绝对每一个那个大医院，他可能会觉得说啊，我病人越来越多最好。可是我们实际上是说，我们现在虽然用的 term 不是很好，就是说初期账户，既然让每年减10%哦。当然有人告诉我说，其实理工大那边给搞，因为他们哦，那个你这样用的时候，他们会用那个ICD-10 会把你 upgrade 的时候，变得又不一样了，你知不知道？所以他们一定有他们的想法。可是我是觉得说，我就是目标，就希望我们台湾所有的我们的整个所有的民众跟我们的医疗链，大家都有共识，健保是属于我们每一个人的。我们每一个人，大家要共同去体会。其实你只要看到我们的健保的财务，我来的时候我就在分析。其实我们从一开办的时候2000多亿，到现在我们是6600亿。可是我们花了那么多钱的时候，我们为了什么呢？其实我们真的医师的诊疗费没有什么增加，哦，都不是因为医师的诊疗费就劳务收入嘛，真正回到医师的口袋不是，可是钱都跑进那个药费啊，跟治疗费，就是一些那个检验费那边去嘛。所以就是我其实像一般的那个血液的检查啊，或是生化的检查，那个都是几十亿的在花呢，那真的很可怕。所以我觉得说我自己的态度都是很多细节，我们现在慢慢一样会去注意哈。所以像这个转诊，我们当然是希望两边都善用那个触边喝医书啊，社区好医院，这不是嘴巴在讲一讲，这本来就是说，你假如说讲你一个病人的话，你假如说我自己民众，我假如是我自己旁边的触边的好医师，我一个礼拜可以看到5天半可以看到他。可是假如说到大医院去的话呢，譬如说像这个角度，看到郑医师或看到谁，这个名医的时候，可能一个礼拜只有能看到他2次啊。中间你不算，你其他时间肚子都不会痛或怎么样。所以我觉得说，我是希望我们的所有的民众尽量能够就近先看病，哦，假如真的要去的时候，你会把它转去。可是各位你知道，假如在诊所你看病的时候，你根本不需要到大医院的时候，你根本那个布幕单在大医学中心，你根本就可以省掉。可是问题是有时候你要负面思考，就是说你要让我在诊所先交一次那个挂号费，再到医学中心去收一次挂号费或布幕单，其实我们真的不是那个意思所以我觉得这个双向转诊的话，是我们追求的一个目标，这位各位可以信任那我现在是先做一个 general 的那个概念给各位知道，说我的态度是很明确的因为本来这4个多月来，我是谢谢我们的那个健保署同仁那时候李部长在说，我们每个礼拜开会开个2次3次，就是一直在压缩这个东西，所以我们还是达到我们的目标。虽然我们的6大策略24个配套，不见得每个人都满意，但至少我们是有一个目标要走。虽然有人会告诉我说，李国章那些配套要有配套，要有配套。我跟他说，杨署长，你要什么配套？你告诉我配套，他说你就是要有配套嘛，你知道吗？我们每个人都是配套，可是问题就是我是为了距离的，就是我们要做的事情，像刚刚那个郑医师提到的那个看病的 APP 啦，我们不是就有诊所的问题，我们包括我们的社区要求，我们都拜托他们提供这样的一个服务我想一步一步我想会越做越好。其实各位同学，假如是有来听课的时候，回去要帮我们再继续促销这个分级医疗的概念，好不好？以上谢谢。谢谢署长。我个人是可以很感受到署长对这个分级医疗跟转诊推动的那个热忱那署长我在先前拜访的时候，真的老实说，我们在促进整个公共参与有好几个议题，拜访过几个不同的公部门。健保署是里面对于民众的声音最愿意去听、最愿意沟通，甚至也说在这座谈会里面的讨论，有真正对民众在就医或者是医师在提供医疗服务的时候遇到的一些实质上的困难，跟他们的配套如果还有配套有需要优化调整的地方，他们都还愿意去调整。我相信，其实从小英总统上任说要当社会沟通的政府，这一点我是第一次在健保署里面感受到的。那刚刚署长也有讲，他是外科医生，那他在处理这个事情是务实的，他不会是很笨说不知道60块大家付得起，但是他是在寻求一个务实的动作。或许这条路好长，不是一步可以到位，但是第一步跨出来就已经很重要了。刚刚杨老师在讲的时候，我们才知道，事实上从杨老师那时候当署长，从刚宣传，刚去各个地方去宣导，结果刚宣导完就暂停，一直到今天。那今天这一步已经跨出了这样子，我也不晓得有几年的时间。署长他们现在这时候才跨出来，是有相当的那种热忱跟使命感。但是我们接下来还是大家休息一下休息一下，我们希望在这几个与他人之间，
有更深入一点点的一些的对谈，让这些的问题也不是寻求今天就一定有完全的解答，而是希望去解决问题的开始，解决问题的方向，大家能够开始有这样子的一个方向。那健保署其实对这个议题，今天绝对不是来做政令宣导。如果政令宣导是一个人就可以了，那健保署今天医务管理组的唐组长在那边，还有张专文，其实还有简任秘书、詹秘书，后面很多健保署的同仁，其实他们都参与了这场座谈会，他们是健保署里面在推动这个工作，实际上在解决问题的那些力量，所以他们要第一线来听这些声音。